来聊一聊，如何让粉蓝鸟这种多肉种得更漂亮。首先呢，我们一般来说收到的粉蓝鸟啊，大致就是这样子的，对不对？这个呢还属于是桩子啊，稍微老一点的，桩型稍微老一点的，而且是一个多头的粉蓝鸟啊。一般来说，我们收到货的话，这样的话，我们首先要干什么呢？像粉蓝鸟这一些，它属于是一个根系不是很发达，但是又很漂亮的一个肉肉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把它的这些枯根，把它稍微修一下。就是这一些干枯的根呢，我们要把它修掉，干枯的还有一些毛根。其次呢，我们修完根之后啊，我们会发现它这一下面，你看这一些的话，它有一些枯叶，我们把它拿掉啊，它里面的话就不会特别容易积水啊，特别像这种非常多的头、非常饱满的这些肉肉啊，它是非常容易积水的。现在我们把最下面的这些给它剔除啊，这些叶子给它剔除以后呢，我们再选择一个合适的花盆，比如说我要用这一个花盆来种一盆粉蓝鸟。像我们如果是你要长大的话，像这种粉蓝鸟的话，你颗粒占比就要稍微小一点。你看我这种的话，我基本上是用这种大石子啊，用大石子来给它做一下控养，让它更漂亮。首先呢，我们找到花盆之后呢，我们先摆一下大致的位置啊，看一下，要种大概就是要种成这个样子的，大概种成这一个样子啊，让它稍微高一点的话，这样带桩的话就稍微好看一点啊，这种粉蓝鸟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土壤还不够啊，我们再加一点土。你看我这种啊，颗粒都是非常大的，对吧？这种大颗大颗的，80%左右的一个颗粒，而且石头是非常大的，因为现在我们只要它出状态嘛，并不要它继续长了。你看，而这一个花盆我感觉稍微高了一点。像这种粉蓝鸟的话，如果大家种的话，我建议大家用那些矮盆种出来是非常好看的。这样子的一盆粉蓝鸟呢，就大致算是种好了。你看一下，它是这样的一个花盆种的。然后呢，它上面这些杆呢是露出来的，因为刚种下去啊，它这些可能就是没有状态嘛，加上它这个花盆啊这些它都还没有浮盆，然后呢看起来可能不会那么的舒服。但是我们种一段时间之后啊，我们看起来就会相对来说要舒服一些。看一下这个就是粉蓝鸟的一个种植啊。其实我们还可以发现，你看像这种啊，这里啊，它这个花盆它不是层数是非常的多嘛，对呀，这个粉蓝鸟这个花，你看这里它特别的深，我们还可以把这些叶片啊给它全部搬下来做一个叶插，但是呢，我没必要给它搬下来了，就这样吧。到时候根据它的状况来看吧。你看上面还有这一些不太干净的，这一些呢是之前种来打药的，我们让它正常的生长啊。就到时候它会浇水之后呢，它这些慢慢的就会不在了，然后状态就会非常美了。还要给大家聊的是，像粉蓝鸟这种多肉啊，千万不要给它根部积水啊，包括橙子啊，它们其实比较像。根部一积水的话，它很容易就恢复了，而且表现的速度呢是非常的快。所以说像种粉蓝鸟啊，它并不是怕晒，而是怕水啊，大家一定要记好这一点啊，少给它浇一点水。如果是淋雨的话，超过1天的话，我建议大家还是把它用一个什么东西遮上，让它少淋一点雨啊，这样的话会非常有利于它的一个生长的，像粉蓝鸟这一类的多肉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绝对有用，点个关注。